Hello，大家好。今天的话，咱们在这边做这个第6个任务塔姆事件还是在内挂的这个转身必解完美转身脚本里面那么这个任务运行的时候如果要运行这个脚本的话，一定要注意把贵重物品和贵重宠物存掉否则的话，一旦丢弃的话是没有任何办法找回的。好的，那么现在我们就来运行。塔姆事件呢是在位于南岛的这个塔姆村里面有一个小姑娘。这个小姑娘呢告诉我们她的父亲因为这个生病了卧床这个病卧倒在床上那么需要这个去阿罗山顶拿这个药草来这个治疗他的父亲所以的话，我们今天呢就来做一回这个救死扶伤的医生由于这个时间搜当中有很多便捷的这个传送点所以呢，只要脚本利用了这些传送点，做这个任务是非常快捷的。如果是按照原版的方式的话，那这个任务是非常漫长的。但是按照17SO 的方式的话，非常便捷。你看，这个任务完全只要几分钟完全只要1分钟就能完成好了，任务已经完成，是不是很快？那么这个任务的奖励呢，脚本会自动丢弃如果你想要的话，你就是这个看一下一旦这个任务完成东西就会一般在你面前的地上因为它会自动丢弃。像这个道具其实还是不错的可以全部这个异常状态耐性加2当然由于现在有这个更好的道具，所以这个道具已经被淘汰如果喜欢收藏的兄弟们也可以把这个道具留下来因为咱们17SO当中有个踏板功能，可以把这些道具的外形附着到同类的其他装备上面，所以还是很好用的咱就把它丢了吧。史上最早的回合制网游，那些年陪伴过我们的游戏石器时代。对于许多70后、80后来说，石器时代是他们心中最好的回合制网游。石器首创了 Q 版2D 画风加宠物组队的战斗基本框架，在那个年代，抓一只极品宠物能换一套海景房呢。